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晚由后学来学习导读。在导读前，请大家先检查一下麦克风是否关闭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有跳过去的吗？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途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诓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心中莫问密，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心中水隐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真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，得五力，为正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坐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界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榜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虎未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吃雀微，天龙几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柔毒药也闲闲。我师见得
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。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洁齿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，名历历。不是标行虚饰词，如来宝藏心中积。不求真，不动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隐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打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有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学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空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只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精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诓惑。见法床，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，入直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。
后人得道何穷数？真不利，忘本空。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构尽除方始现，心法双忘性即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玉密生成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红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友谊不绝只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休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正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恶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悬纸上生死解。直指未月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挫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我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缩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貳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相架容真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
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古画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娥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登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娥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玄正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孔寇请辞，弥勒祖师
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池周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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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听众师，各位领人。